大家好，我是来自喜欢音乐的黄燕玲，我选狼。我闪烁着双眼，隐身在草丛后面，不让自己被时间淘汰。站上舞台这一刻，换我狩猎。欢迎黄燕玲，今年24岁。哇，她是女生，但她选择的是狼哎。欢迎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温岚 Landy。今天我要推荐的歌手就是我的青年小学妹张若凡。我是来自浪 Life 的张若凡。小猫跟我很像，当我长大开始在森林奔跑时，我学会了不只独立，还有接受所有缺陷的，因为我的歌声能让所有人听见他们自己。欢迎张若凡，今年24岁。好，是选择了猫。从来都没有在这么正式的歌唱比赛出现过。那其实我是一个非常害怕比赛的人，所以我真的是提起一个非常大的勇气来到这里。我已经不记得你最后的模样，只是让头发遮住了脸庞，曾经你的温柔躲在我的胸膛，曾经我的身上都是你的香。你变得不能再对我坦白，你学会欺骗去面对现在，可是我没有钱，可是我没有变，可是我以为你都看得见。我变得像不懂事的小孩，求一个你不肯给的依赖，只是我没有爱，我什么都不爱，我怎么看不见我的未来。你变得不能再对我坦白，你学会欺骗去面对现在，可是我没有钱，可是我不懂事的小孩，只有一个你不肯给。
觉得张若凡唱歌一听就是很扎实，硬底子，要什么音色有什么音色。但是黄燕玲其实没有输哦。黄燕玲她是一个很难形容的歌者的，所以我歌也比较特别，所以我好犹豫哦。那我先选吧。好，好啊，我选若凡。哇，那这样，因为我还要想一下。我选若凡。哇，那这样，因为我还要想一下。我也选若凡。那我不用想了，不好意思。其实我觉得还是给燕玲一些建议了。其实《茄子蛋》这首歌呢，这样子的情绪跟这样子的词是很好表达的。你选这个歌其实是优势的，但是其实就差在你的稳定性没那么高，一样是忽大忽小，然后你的 pitch 都偏高。希望你继续加油。谢谢老师。嗯。情绪是我的优点，然后稳定性也是我的缺点，一直以来都是啊，觉得好哦，谢谢你们，谢谢。气死我！燕玲，哎呀，你还好吗？你有眼睛红的，没有很好啊，只是知道。没有话讲。嗯。那若凡，你选择的哪一组呢？歌唱，应该歌唱。哇，又歌唱组了。哇，越来越多人了。好，恭喜，谢谢。OK， 加油，加油。